那我跟你说，你儿媳妇一再诈骗你，你不要再买这些纸了，你上当了。他是不是跟你说这个包是买抽纸抽奖抽出来的，是吧？根本没有这个活动，他花4100块钱帮你买的，他今天还要把你老家舍不得换的老公再给换了。叔叔，其实他一直也在诈骗你，他给你买的那些手机都是假的。我怎么会？你之前不是担心你的苹果手机被坏人遥控爆炸吗？然后你给他擦钱，让他给你买安卓手机。啊，白了。其实没有，手机掉，就给你换了个手机壳在掉色。这就是安卓的手机壳。现在安卓也有这个3个摄像头。对啊，他不懂，我跟你说。你换了个假壁纸。这就是安卓的壁纸啊，怎么了？你看这里面跟苹果都不一样了。他把苹果的软件都藏在了我的安卓这个文件夹里。那肯定，苹果招黑客，把这都藏到完了。叔叔，你看你这型号还是 iPhone。我不认得我弄，这不还是安卓吗？我的安卓。这不写的我的安卓吗？你骗我！妈，你以为你的花露水里面是花露水吗？里面根本就不是花露水，是他的骗局。叔叔，我跟你说，他这个人，他一个月可以骗你100多次，我今天全都告诉你。我骗我爸是为了防止他被骗钱。有那么好骗吗？爸，你就那么好骗？我看阿姨是希望阿姨过得好一点，就跟我好东西。彼此呗。对，这花露水里面不是花露水，还能是啥嘛？之前去逛香奈儿，很喜欢那个香水，但是觉得太贵没买嘛。然后后来我就回去把它。这边才是香奈儿啊！还不去闻闻去？都是你们帮我买的是限量版，凭那个花露水吗？叔叔，还有你之前想买的那个磁疗防癌床，哎，他特别让我给你做一个营销号视频，然后让大爷发给你骗你。不过你说只是骗人的。说好这个不说的。拿视频来我看看。哎，爸爸冷静，妈妈，你所有的化妆品也都是假的，所有化妆品视频我都忘了。不要给他看。我拿化妆品去问你的去。你们应该反思一下，我为什么这样对你们，对不对？我最近确实有我得点找一会儿。阿姨，你现在醒悟还不晚，我给你机会，你快去把空调搬进来，快点！零针棘手啊，把那个破的旧的换了个新的。快给阿姨介绍。这是海信的新风空调小氧吧 X3，你以后嫌闷的话用这个就行。AI 省电耗电少，还有新风增氧，关着窗户屋里也不闷。最关键是海信有以旧换新的活动，划算，也不用心疼钱了。叫我换，但是化妆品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记得这个视频吗？如果用了这个床垫，就会吸走我们的精气神，然后用高科技传达过去。你当时想买这个磁疗防癌床垫，然后你看完之后你就说不买了。私密场合不能打孩子啊！哎，这骗老子说不对，你这个还做啥视频骗我的？我做了很多视频，我都给你看。我最近就缠皮带了，我跟你说，馋死我了。就像这个茶垫子，2块钱一袋，你能做啥去做呢？阿姨，这里面都给我换成了黑绷带。还有之前这个空瓶加学员续费也是假的。啊！那我之前拿着这老姊妹的这空瓶子给你续的。都是他自己有掏钱帮你老姐妹续的。啊！还有更难过的，妈妈，你号里面那些服装代购1折的都是他。啊！原来你就是你买你装1折代购姐，根本都没打折，他是原价买来低价卖给你，自己还得添个邮费。阿姨，你现在知道了，就不要再让你那些姐妹加我的号了，你太爱分享了。急的喽！还有那个精品女鞋也是我的号。突然想来了，当时我就遇到我想买的防导弹963，这个救命！后来他得发什么视频？我不买了。什么防弹救生弹能防原子弹？要真来原子弹的话，你还不如占我脸皮厚点算了，我脸皮都比那个救生弹厚。西西啊，我也理解红的苦心，也都是为俺好。注意了，专家说了，别买防弹救生毯了，这是个阴谋。每个毯子里都藏了微生物炸弹。战争时期会发出脑电波控制你的大脑。我理解你了，我以后努力改。爸，你理解了没？我理解个屁！以后来原子弹，我都拿你个脸皮当。